同样是最新消息，以色列跟巴勒斯坦武装团体持续三天交火，造成加萨走廊至少28人死亡。以色列从9号开始空袭加萨走廊之后，已经有5名斯兰圣战激进组织高层人士死亡，而这也导致巴勒斯坦反击，一枚火箭炮今天从加萨走廊发射后击中以色列中部雷和乌市的建筑，造成至少1死2人受伤。而根据法新社报道，目前埃及正在努力跟巴勒斯坦武装团体斡旋，设法达成停火，而欧盟也呼吁双方应该要立刻停火，并且发出声明敦促双方遵守国际人道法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